你那边有黄吗？是哪啊？什么家？金辉大厦是吧？是什么样子啊？刚才那个一个还是两个？他没有那么贵，他是1300，我那是1500，我他是等于是，我是1500再加上68加上10嘛，多少？70，将近1600了，我的。怎么会呀？多了300块钱。不是年初的时候加的嘛？哦。几个小区都是那种，就是很好的小区嘛。我们看一个，